巧克力高要一个甜区红豆西红豆的老婆饼，然后再要一个糯米的老婆饼，新的吗？新的吗？那我要一个这个拿破仑，然后再要4个蛋挞，蛋黄酥要2个，然后这个牛奶面包还有糯米面包一人1个。打包回家。今天我们今天是一期老式糕点搭配巧克力局，是不是好久都没有来这一波了？然后今天登场的是这个若凡金苏露巧克力，这满满的一大盒，一共有1斤多呢。我要抱着它们看戒指。巧克力自由。然后呢，一共是有4个口味，咱们一个个来哈。这个是我最期待的一个口味，叫做茶与可可，就不是抹茶哦，是中国的古茶，而且呢，其实茶的文案是来自我们啊，就不要什么都说成是小，是不是？就是有那个古茶的清香，然后3分清甜在里面，很清新的一个味道。第2位美人是雪绒可可，哇！我感觉我吃到了金钱的味道。这个可可粉好醇香啊！一口一口接一口吧，它外面那层就是黑巧哦，所以尝起来整体不是特别的甜，就是有一种奶油巧克力流心的感觉，真香可可。我嘴好像没有什么特殊的味道。等我再来一整颗，真香的。我发现它这底一口闷，就它其实是我觉得糖分放很多，属于巧克力含量比较大的那种。然后这是燕麦可可的，看得到它那个上面那个小小的燕麦吗？很精致。我觉得这口感很好啊，我很喜欢里面那个咀嚼小燕麦的那时候的感觉。用点甜，我得搭配我的蛋挞。下午茶就开始喽。茶与可可，搭配老式糕点。最爱燕麦可可，松松脆脆夹在里面，还有巧克力那个醇香融在一起。我要再选几个燕麦可可的，应该是红色的这个小衣服。没想到我认为味道可能一般的是最惊艳我的。搭配一个蛋黄酥，哇，来一个。小家伙竟然掉出来了，哼！好有想到有乌鸦叶儿，搭配一颗，嘿嘿，我要把蛋黄咬出来。这不就是纯纯的巧克力夹心蛋黄酥吗？其实这巧克力整体来说没有特别甜腻，然后白嘴吃也是可以的。搭配点心面包是更可以。真的是一口巧克力，一口面包。咀嚼到后面融合在一起的时候是最好吃的。要配奶哦，宝子们。我今天买到了这个巨型的口鼻蛋糕卷，嘿嘿，我好久不吃了。哇哦，这应该是真香。很不错，很聪明嘛，小宝贝儿。茶与可可的。这样吃老式面包太绝了。一颗豆沙馅的。他给我拿的是那种豆沙颗粒的。分明要的是细豆沙好吗？切了块糯米的，糯米的不甜哦，配一个巧克力。优质的巧克力真的是让人会开心。它那个燕麦味是真的挺好吃的。好吃好吃。哇，我觉得巧克力搭配点葡萄干也好吃哎，因为它那种甜味和酸味的冲击感一上来，显得巧克力还有那葡萄干都好吃。你啥觉得不好吃呢？奶捏今天是有一点痛经的，妆都没有化，不过吃点甜食真的是可以缓解肚子疼的。好吃好吃。我感觉我把这上面的精华全吃了。
最后一大口。之后来一块茶语可可的亲亲口。有没有吃完的我就留给饲养员了，也让他搭配一下。天天宝贝们，这就是今天的巧克力老师糕点局，看他开心喽。然后呢，有孩子生理期的时候是可以适当的吃一些巧克力和甜食的哦。宝子们，看过结束后，那我们就下期见啦，祝贺你。